来自同城网友到店维修的雷蛇0人笔记本电脑，电脑故障就是开机之后每次都是卡在 logo 界面就没反应了。像这种情况，很多朋友可能会想到是系统或者是硬盘的问题导致的。排除了这些最基本的外设之外，发现是 CPU 上出了问题。取下核心之后，把焊盘重新修复好，将 CPU 重新直球，再通过 BGA 高温焊接好。通过我们的维修之后，现在再次开机就已经可以正常显示开机 logo， 并且顺利进到桌面了，不会出现任何卡顿的现象。进到桌面之后，把所有功能性能都测试一遍，确保稳定，就可以拿给粉丝了。这样一台开机卡 logo 的雷蛇就修好了。如果大家有笔记本电脑故障方面的问题需要咨询或者维修，欢迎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留言。